我其实从小到大就是有一个呼吸，睡觉的时候通常躺着之后，它就会容易鼻塞，然后鼻塞就有打呼的情况。那一直持续到年纪越来越大之后，我觉得这个是一种疾病，所以也去网络查询了很多，不管在你的枕边人或者什么，你已经开始影响到别人的时候，你才会发现说别人已经在抗议，没办法承受你这种的一些问题，我们才开始注重，因为打呼不见得说你马上就会有呈现一些障碍啊，或是一些身体的情况啊，睡眠质没那么好而已。大家可能哪里会酸痛啊，都把它当作很正常。可能觉得说，可能我们肌肉酸痛啊、腰酸背痛，那可能是因为坐姿不良什么造成的，也是会去看医生啊、中医啊，也不会去刻意是去联想说跟打呼有关系。可能就是因为坐姿办公室啊，你可能手常常举高打电脑，因为整个肩颈这边会很酸，就想说因为肩颈酸就去刮痧去针灸。那足底筋膜炎有时候会觉得因为久站，就觉得说我可能穿的鞋子有问题。也去寻求治疗，可是治疗过后还是会复发，会跟鞋子我觉得多少会有差，可是也不会像几乎没有到现在越来越频繁的情况。通常都是找中医都是针灸，可是那都短暂，也没有办法直接帮你改善，那只是让你舒缓发炎，那就吃一些中药啊、针灸、三伏铁啊，那时候会改善鼻子过敏什么的。每年不断做也是看不到什么成效出来。另外我也去听了很多那个西医的讲座，睡眠中心我也去睡过了，他也是觉得说可能稍微有呼吸中止，但是不至于太严重，但是他都是建议我们喷内固醇，但是这种东西我就会否决，因为我不可能一辈子一直喷这种东西。所以后来就网络有找到那个什么磁舌器啊，就是什么有些戴牙套啊，这个可是我戴了觉得效果没那么好，因为戴了不舒服，不是吻合自己的，毕竟是固定的一个公版，然后你可能不适合你用。其实我来这之前，其实我也想要去手术，但是经过门诊看过之后，他分析给我听，因为手术完会有伤口，那你的饮食要去控制的话，这自己就衡量就没办法，连医生都觉得我不适合，因为我的工作环境的话，你不可能让你每天吃这么清淡在矛盾要去不去这样子考虑很久，所以到最后也看人家有些人就会分享说，他手术过后他还是会复发。再来就是看到你们家的牙套，我就赶快来这里想说，他是因为它是定制的，所以他经过讲解之后，我听进去了。我刚刚讲的那些足底筋膜炎啊、肩颈酸痛，跟这个原来是有相关。因为刚好你们的书我有去看过，然后看了觉得这个跟呼吸道也有关系，就像肩颈酸痛这个啊，觉得原来这样子我可以试看看。因为平常常去中医针灸，其实我针灸的次数还蛮频繁的，把很多时间都花在那个去看医生的时间。其实我来的时候我就有抱着一个说，我就是要尝试。越来的时候越听越吻合我想要的，就说你这一次没试，那个侵入性你也不敢试，这个非侵入你又不敢试，那你等于又回归到原点，没有进步的空间。刚开始试的时候会不习惯，因为都是躺着就会用嘴巴呼吸，因为躺着就鼻塞。戴了一个牙套，会觉得气不顺，那时候就会有点胸口就会好像吸不到气。后来也是说叫我平常就要先练习戴嘛，就会看电视先戴着，或是开车的时候戴着，就是让他习惯那种频率的呼吸，然后慢慢睡觉开始在贴那个口贴那个胶的时候，大概2-3天会不顺，2-3天之后我开始就适应这个牙套第一版，第二版之后也是大概2-3天适应期。我觉得就是平常在还没睡觉之前先戴着也有差，因为你慢慢去调试那个感觉，就会比较好，容易入眠。那到现在为止，我这样是在应该3-4个多月有了。那反而我现在没戴，我没办法睡，因为会不习惯。因为戴着你会觉得，我鼻子就通了啊。
然后睡眠很快就睡着。以前早上起来就是会比较容易打哈欠，然后觉得睡不饱，然后会赖床。戴了这个之后，我觉得好像5点多就醒，就不想睡了，因为你觉得好像睡饱了，就觉得精神其实差很多。以前去中医都会看的话，他就说我那个扁桃腺发炎，然后就会开中药给你吃。可是他吃的时候当然会比较消炎啊什么，但是还是一样啊，效果你没办法长久，你也不可能一直吃中扁桃腺发炎，你的呼吸道就比较不顺，那你睡觉就可能睡得不安稳。那现在戴牙套，其实你也没有去看中医啦，因为你戴就很顺啦，因为鼻子也不会鼻塞。现在叫我不戴，我也做不到，因为你戴了就有感觉，因为这样戴之后，很多问题就没有这种困扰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戴这个其实就是来帮助你的身体的机能，就好比睡觉，平常睡醒之后，你觉得精神很好啊。不会打瞌睡啊，开车也不会嗜睡啊。我自从戴牙套之后，我就没有再去过中医看过了，因为我觉得不会酸。以前会自己拿那个刮痧板，用那个就是那种推拿的那种药膏自己刮。我戴牙套到现在我都没有刮过，因为你不会酸痛啊，就觉得脚也不会酸，什么都觉得你的整个经络就觉得很顺。戴了牙套我就没有再发生过了。经络就不会有那种酸痛的感觉，也不会紧绷，对，就觉得比较顺啊，就好像回归到比较年轻的时代。我其实有试着就是说顶舌啊，跑步都从小到大运动，因为教练都会叫，你要2吸1吐啊，习惯这样2吸1吐，可是。跑完之后你口很干，因为你吐气那个气水就会很干燥，跑完就觉得喉咙好干的感觉。但是喘，当然我们运动会觉得说本来就运动本来就会喘嘛。我跑过8000，从3000跑到8000公尺，我用顶舌着跑完全程之后，虽然跑不快，因为那个气流没办法让你那么顺的，你就会那个气就会变慢。但是你跑完全程之后停下来，不会觉得很喘，你还可以做其他的事情，你就觉得我是运动，但是流汗都有流，只是没有像人家一般之前那种呼吸的换气的那种感觉那么重。我们家湿气就比较重，然后除湿机也都开着，但是过敏我觉得那是有遗传的，因为我小时候就会，我躺着就会鼻塞，但是我一直找不到方法。那小朋友可能他也有稍微气，医生是说有点气喘，把观念跟他们讲说，你看我每天这样戴，有改善，而且你们也感受得到。其实小孩子也会打鼾，或者他就会跟我讲说，他睡觉的时候躺着为什么都会鼻塞？我觉得鼻塞都不舒服了，他也睡得很容易惊醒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要不要贴嘴巴贴起来试看看1天？结果他隔天他自己说我要贴，而且睡前就开始贴了，他比我更积极。他还会鼓励我赶快贴，我就看他睡觉的时候，他就很安稳，然后一觉到天亮。但是他贴了之后，他感觉他变成用鼻子在呼吸之后，他就觉得很顺。他慢慢，其实他睡觉就很稳定。对，可能就小时候就习惯这样呼吸，然后久了就觉得，我的身体就告诉我，就是鼻塞就是要用，就是嘴巴就要张开。但是我来这边之前，我还不知道嘴巴贴起来用鼻子呼吸。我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，因为我很怕这样会不会一觉就醒不来。但是原来你这样贴它，我们的身体机能还会促使它鼻子那个可以，就是强迫它呼吸。来这边有听了哪些东西不能吃，刚好很多东西都是我爱吃的。早餐就会觉得，吃面包配个鲜奶，或是配个咖啡什么，就这样很简单又方便。可是来这边听完之后，觉得面粉类是容易发炎，我就想说既然都已经戴牙套，那为何不去一次把它改变？所以我早上我就没有在吃面包，平均都1个礼拜都有6餐是这样子的吃法。那中午就随性的，那晚餐也是随性吃但是就是尽量不去碰面食跟那个白面粉的东西。其实
面包、面食类的那个，我觉得还差蛮多。我觉得那是一种习惯，因为你如果觉得这个是不好的，那你就尽量降低次数。我的目标就是我要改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困扰我很多年。那如果我不去改善它，我将来疾病会更多。那就是一个想法的观念改变嘛，就是我要照着这样做，就会觉得说我只要健康，我就是减越少越好。我在带这个的时候，我一直在跟周遭朋友分享。当你自己觉得有这种症状的时候，你想要改变自己的身体状况，就何不去试着看看，让自己的身体好一点？我就会去关注我的每一个疾病，我就会，只要你有什么症状，其实它都是一个类似好像有点提早告诉你，你不要让它累积到一个爆发点之后，那都已经来不及。所以我就会有什么症状就会去警觉它。那我也跟人家说，那个就是一点亚健康，就是你已经有什么症状，身体就有什么发炎，告诉你的生活饮食啊，或是睡眠啊，已经有出什么状况，你要赶快去找出原因。所以我就说一定要试着有感觉，你才会觉得有信心。可是因为这样子，我试了第一版，我觉得我开始信心就大增，所以我就不会放弃，我就咬着不放。